老板，老板，哎，来了！哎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吃的啥？今天想吃个猪肝，有没有？猪肝，你看这个刚出锅的，这个怎么样？太大了吧？太大了啊！那这个呢？这个太小。这行，一个人吃也可以。那给你这两个都给你吧。两个都给我啊？行吧。行。这两个多少钱？两个才15块。两个才15块啊？哎，你看怎么样？没看错吧？这么便宜啊？没看错，大姐的物价就是便宜。老板真实在。好，搞。动刀了哈！哦，动刀，15块钱这么便宜还不动刀？哎呀，这个猪肝刚出锅的，新鲜的很啊！哦，刚从锅里捞起来。哎，瞧吧，太新鲜了。你瞧吧，会，那忒好的鸡不是？最拿手的，忒管了。老板，这个你怎么给我烧啊？给你那个吧。家里面自己种的这个丝瓜，给你加个丝瓜怎么样？丝瓜你自己家种的啊？你看怎么样？还要钱吗，老板？这个不要钱，免费，行吧？好嘞。哎，我把这个再改一下啊，太大了，我怕你嘴没这么大。好，老板厚道啊！来，送你个丝瓜也免费啊！好。老板，这个丝瓜就直接切了，不要去皮吗？不用去皮，这个因为嫩，特别嫩。哦，这个细是吧？哎，对。哦，好。又是满一咬子哈！哎，又是满一咬子，15块钱啊，太实惠了。这个给你放到这里面啊。好嘞。辣椒要不要吃啊？还有一个辣椒也送你吧。辣椒还有啊？还剩一个辣椒是吧？啊，行吧。好嘞，也免费。好。好了，开炒哈！开炒了 ，OK。开炒了，开炒了啊！给你加的玉米炸的花生油。哦，必须是玉米炸的。哎，这次好嘞。因为这个猪肝哈，荤油炒的这个有点腻，所以说今天给你炒点玉米油。哦，用素油炒。哎。哦。来，葱姜蒜爆个香。哦，大葱爆香。花椒。哎，加上猪肝。放入猪肝喽。今天让你吃个过瘾啊！老板，你家东西是真实惠。实惠，大吉讲究就是一个经济实惠啊！我感觉这个猪肝最少得20块钱，才要15块钱。15块钱。放入酱油，调个味哈，味精，放入味精，放入食盐。再给你搞点老汤。哦，原汤化原食，原汤化原食，来。哎呀，漂亮，咕嘟了。小火慢炖10分钟，差不多了，咱们加上青椒啊！哦，现在就开始加青椒了。加点青椒，哎呀，然后加上这个丝瓜啊，丝瓜，哎，要搞懵了，漂亮啊！你就看过瘾嘛，15块钱这么大一块，15块钱有荤有素，老板你太实在了。有荤有素。15块钱能赚多少钱？也就赚个3块2块的。哦，我以为你都不赚钱呢。都照顾老顾客嘛啊！好，老板太厚道了。来，丝瓜炒的差不多，咱们就放点这个锅边醋。锅边醋。哎，我都知道了。好，准备出锅了，老板。哎，准备出锅，还少一步啊！还差一步啊！大吉规矩，给您盖个帽，咱就出锅啊！盖个帽。哎，好嘞，出锅了，小伙子。老板专业。来，小伙子，出锅了。出锅喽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大吉的物价就是实惠啊！猪肝炒丝瓜只要15元，太棒了。